你们能想象吗？刚才那段声音呢，竟然是我在住宅楼里边听到的声音，而且是一栋总高65层的住宅楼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小区呢，距离长江边也非常的近，大概有500-600米吧。500-600米的距离，按理说成不了江景房，但是由于小区这个总层数太高了，也成了一线江景房，前面的房子都挡不住。正是由于这个原因吧，在当年呢，这样的房子卖的也是非常好，也非常贵的，最贵时候能卖14000每平方。但是呢，住得太高，缺点也是非常明显的。第一个缺点就是大家刚刚听到的那个声音。一般情况下，楼下刮小风，楼上刮大风，家里边可能是窗户密封性不是特别的好，经常会听到像这样的声音。如果说大半夜听到的话，感觉整夜都睡不着觉，孩子也非常的害怕。这个声音呢，说的难听一点，就像鬼哭狼嚎一般。小区距离长江边有个500-600米，但是是很大的一片空地，基本上没有开发。江边经常会刮大风，直接刮到小区这边。总而言之呢，每次听到这样的声音，都感觉一言难尽。再者呢，那就是平时安全感了。按理说，自己的房子应该是一个让自己有安全感、睡得很舒服、待得也很安全的一个地方。但是这样的房子呢，平时却不敢往下看，往远方看可以，往远方看好像自己就在山顶，风景非常的好。但是往下看的话，哪怕是不恐高的人呢，我相信也会双脚发软。因为这个层数真的是太高了，它这个是垂直高度200米左右。一般来说呢，坐电梯的时候，哪怕中间没有人按，从1楼坐到65楼，时间呢最起码也得1分多钟。电梯运行的噪音也非常大，生怕电梯出故障。万一电梯出故障了，感觉自己的房子完全是与世隔绝。年轻人还可以爬一下楼梯，但是老年人和小孩呢，这样的高度真的是不敢想象的。大家看一下这边，总高65层，竟然还是连廊房。很多时候这个风声都是从这里传出来的。这个连廊看上去也太吓人了，曾经想过把它封起来，但是物业也不同意。那么大家觉得这样的房子怎么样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。